嗰下嘢都真係俾老師電到。你是不是对花艺很有兴趣呢？是啊，要不要一起来做呢？看得到的、摸得到的这些美学设计的东西，对我们来讲都是很重要的。一起来种菜，一起来采菜，很开心。其实台北太久没有我们以前农村的生活。巷弄台北，星期一晚10:30，Now101台，还有台北手信。